察局为维护社会治安，防止黑道帮派犯罪分子用枪犯案，刑事局侦查第六大队数枪专责队持续减速非法黑枪，维护人民生命财产安全。日前获报，高雄市有一名庄姓犯嫌涉嫌改造及持有非法枪弹，立即会同高雄市政府警察局刑事警察大队及苓雅分局展开调查，搜证调查掌握庄姓犯嫌的实际改造枪械藏放处所之后，于4月27日持法院搜索票前往查缉，警方发现犯嫌驾车返回，立即予以拦查，赫然发现嫌犯从地检署刚开完庭回家，车上居然还藏放有一把非法改造的枪械以及子弹三发，警方押解庄姓犯嫌返家继续搜索。另外在屋内的保险箱内又查获非制式手枪一把及子弹三颗，另外在房间里总共查获了改造枪械一批以及改造工具一组。数枪专责队马不停蹄的又于5月4号会同嘉义市政府、嘉义县政府警察局刑事警察大队及布袋分局，在布袋镇查获徐姓嫌犯非法改造非制式手枪四把及子弹308颗，仅一周内就查获了两处改造工厂以及非制式手枪六把与子弹314颗，有效的阻断了改造源头，断绝黑枪流入犯罪分子管道。刑事警察局为维护社会治安，防止黑道帮派犯罪分子持枪犯案，数枪专责队持续不断的减速非法黑枪，秉持阻绝黑枪，防止犯罪，全面清查，彻底扫荡的原则，持续不断的减速非法黑枪及溯源枪支的流向。